3月7日，港股三大指數衝高回落，恒生指數跌0.57%，恒生科技指數跌0.52%，國企指數跌0.27%，大盤再次給出短期高點信號，前面連續2天大漲，今天情緒回落，疊加獲利盤出清，科技股看沒信息發酵情況，當前各大主線位置偏高，周一、周二可先觀望。盤面上，科網股漲跌不一，快手漲超4%，京東集團跌近5%，煤炭股早盤拉升後有所回調，力量發展漲超8%。國盛證券發言報稱，上週煤價雖仍處加速探底過程，但值得注意的是煤炭龍頭卻止跌反彈，可能是阻則局的重要信號。光伏太陽能股整體上漲，信義能源漲超4%。據央視新聞報導，華東理工大學科研團隊成功找到延長鈣鈦礦太陽能電池壽命的關鍵方法，該技術已開始與企業合作試驗，一旦量產，建築外牆發電玻璃，可摺疊戶外充電毯，甚至給手機充電的太陽膜都可能成為現實。